会很累吗？其实我之前问的两个人，一个是炎亚，一个是小康，那个真人秀怎么样？他们就是这样转过来说，小康就说我最累，然后下次换炎亚呢，我说怎么样？他也是这样很累，我说那谁最累？他说我最累。酬劳真的没有关系，因为大家也知道现在不景气嘛，好。然后就当然其实一开始实习生很多，我觉得那个阵容都非常吸引我。记得我出来第一句话我就说，哎，全台湾最红的都到了，就是每一个看起来都是好可爱啊，好开心，然后也有很杂粮的少伟，但是就是我就觉得，哎，很久没有回到综艺节目的氛围，当然它是一个真人秀，可是回到就跟那么多人每天在那边念念念，总比每天在家跟老公念好，所以就可以出来也看一下自己有没有老，然后自己能不能跟得上这个时代，然后能不能为节目做出一点贡献，这样会很累吗？其实我之前问的两个人，一个是炎亚，一个是小康。对，那个真人秀怎么样？他们就是这样转过来说，然后小康都说我最累，然后下次换炎亚，我说怎么样？他也是这样累，我说那谁最累？他说我最累。之前不是做那个大陆节目有那个傲性概念，就是太累。对，这次接这个节目，哎，还好，我真的很谢谢大家，就是我们是从比较早开始录，就是白天录。好像通常，当然你们上课比较累吧？大概朝九晚五的概念。对对对 对, 對、嗯，我们就是白天。那我就想说，不能输给年轻人啊，又帅又美又有实力又肯吃苦，那然后我要怎么办？所以我就走花瓶路线，比如说像就是围裙是我自己去定做的，我真的跟上一次去永乐市场买布，然后就定做，然后我会一直为节目去想到新的，比如说这真的是我最近买的。平时这个小潮，你知道这是什么？温度的温度计。对，我们曾经就是 serve 上那个太热的菜或汤。OK。然后要不然你一直用手指擦人家要吃的食物，说哎好像还很烫啊，这样一直擦。所以我又跑去买了一个这个，这样，然后就纠结说到底要买290就好，还是520。所以就是每次都会让我们去学新的东西，我就会想说，哎，那有什么可以让我们再更好一点？而且，你现在问他，可以问吗？恋爱经验，算不出来，不知道哎，就那样。恋爱经验不能讲出为什么？你看我们接下来问性经验，对不对？没有啦。小草，这个有比全明星累吗？哦，我觉得不一样的累，因为他这个是你真的就是开店，那是完全没有接触过的事情。你包括你要切菜，然后要做菜。然后包括你要，虽然说不是应付客人啊，就是接待客人这件事情，好像都是桃子姐比较多在进行，对。可是就是整个一天下来，你要忙的事情太多了，而且会发生的状况也非常多。对。然后膳食组其实蛮辛苦的，但美容组我觉得更辛苦，因为他们两个人常常是一天我们录完影就关店的时候，他们两个人出来，他们的手。都是抓，而且是真的两眼无神了。对，就我们最后还要开会的时候，他们就大家就是呈现一个最自然的状态。真的不是太累了，太累。